这么精彩的演出，来有请帮吴冠廷、吴秀英、吴宝贝，啊，除了平胸之外，之外，也邀请咱的好朋友哈，来给咱的做参拜。那么，根据着咱顺安桥，咱的三观大帝玉皇大帝天上圣庙的为尊神，新年祝贺，比着咱的在在神仙大帝了哈，求财得财，求利得利，求平安得平安，和咱所有好朋友平安顺遂，大吉利，大吉大利，万事皆如意。啊，尤其要过来祈求着咱的刘诶，这个三观大帝哈，啊，玉皇大帝。咱来天上圣庙，你会准时，哎，也更加来新年祝福啦哈！啊，大显神威，比如咱的请主当首长，咱的美女，咱的帅哥，会当平安顺遂发财，搁袂啰嗦，趁钱趁到比山高，现金永远趁到酷酷酷，生活无烦忧无乐，吃好搁会当来做听课。哎，接下来不啰嗦，继续安排介绍。哇，咱的这个团体非常的赞哈，尤其是这个名吼，大家拢真个记得着哈。来，欢迎我们的。怪兽铁团，哇！谢谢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上海讲相声啊，这相声啊，真正爸爸嘛，家里真济者啦吼。来，